美国经济数据呢亮瞎眼啊，美股呢却暴跌啊，这什么情况？那关于美股的走势呢，大家可以看到啊，最近几天连续下跌啊，如果周线来看呢，称之为暴跌呢也不为过啊。那美股呢是从七月底啊八月初见顶以来呢，就走出了一个震荡下行的走势。那关于美股的走势的判断呢，我们早在9月17号的会员直播啊，就美股暴跌要开始了嘛，一场完美风暴正在酝酿啊，那一期呢就给出了未来走势的预判，存在呢暴跌的可能。当时支持的逻辑呢也很简单啊，主要是三高情况的一个叠加，就是高利率、高油价和高资产价格。那历来呢引爆危机的导火索呢都是这三高的情况的一个同时出现啊，所以这三高呢是引爆危机的一个导火索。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啊现在的这个经济的一个情况啊，这个经济的数据呢似乎非常强劲啊，美国第三季度呢 GDP 环比年化增长了 4.9%，大超呢市场预期啊，第一季度和第二季度呢都是2%以上的增长。那这样一个强劲的 GDP 啊，为什么会出现一个美股的一个暴跌呢？啊，这是因为第一方面呢，是因为 GDP 的数据呢，它是一个倒车镜啊，它是一个很滞后的数据，就跟失业率一样，就业数据呢也是经济数据里面非常滞后的一个数据啊，所以说真正前瞻的表现呢，其实还是股市，还有就是微观的调研数据啊。那美股的下跌呢，其实已经透露给我们一些信号啊，其实在四季度或者明年一季度，我们就会看到呢美国经济数据的急转直下啊。那我们再来看一个新的数据啊，就是关于美国九月份的个人消费支出啊，似乎也非常强劲啊，环比增长了0.7%啊，也是超过预期，但是个人收入呢却环比是放缓的啊，那储蓄率呢也大幅下降啊。你可以看到呢，经过一个暑假啊，美国的消费热情非常高涨，那宁可是这个在收入下降的时候储蓄率下降的情况下也要维持这种支出啊，所以老美呢他真的是今天有钱今天潇洒啊，他不管了。那到了十月份以后啊，我相信我们就会看到啊一个整个消费支出的一个走弱，或者说经济数据的一个走弱啊，因为没有钱啊，收入降低，储蓄率的下降啊，包括高利率啊，势必呢会影响到消费的这种走势和低迷。好，那我们再来给大家看一个关于啊就是失业率和美股走势一个相关性的一个问题啊。那我们来看这张图，这张图你可以看到啊，当失业率处于低位的时候呢，其实往往也是美股的高位啊，尤其是这种失业率在底部盘桓一段时间以后呢，基本都意味着啊美股暴跌的不远了。那为什么这样讲呢？就是因为经济有周期啊，这个失业率在底位呢持续长时间以后呢，其实啊这种周期的力量呢就会逐渐发生作用啊。那我们这一轮呢，其实失业率在低位呢，在 3.8 以下的低位呢，已经持续了1年零3个季度啊，所以说失业率的上升呢可以说是一触即发。那美股的这种下跌呢，其实也透露了啊，或者说预示了啊，美国经济数据将在四季度呢非常明显的走弱。好，让我们拭目以待啊，看一下美国啊究竟呢会不会步入衰退啊。当然了，这个美股的走势啊，在这种急剧下跌之后呢，它也会有技术性的反弹啊，但是呢不改它继续向下的这种大的方向和趋势。好了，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那想了解更多的财经知识呢，欢迎扫码关注我们的公众号蒙面财经，加入会员圈子，每周日呢定时直播。那我们呢下期再见。